一具尸体在冰箱后面静静地待了整整10年，直到最近才被发现。发生在2009年的这一事件，至今仍没有查明死亡原因。这位小哥的身体为何会以如此姿势藏匿在冰箱后面，至今成谜。这一离奇事件引发了无数疑问：他为何会躲在冰箱后面？他在超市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为何无人察觉他的存在？这些问题如同迷雾般笼罩着这个故事，让人不禁想要深入探究真相。每一个细节都可能揭示出隐藏的秘密，而这背后又有多少不为人知的故事等待我们去发掘？那么，你在超市里闻到过怪味吗？